Hello， 大家好，我是不随着股市真心分享价值的 Kevin。你们最近好吗？有没有持续的在学习投资理财呢？那台湾人如果想要投资美股，那我们最常接触到的指数就是美国的标普500指数。那这个指数它是追踪美国前500大企业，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指数哦。那投资人呢更喜欢称这个指数为美国的股市大盘。那同时它也是股神巴菲特他推荐我们这些散户去选择的投资标的哦。巴菲特曾经公开表示，如果他过世之后呢，他会将他遗产的90%全部投资于低费用率的标普500指数基金。那这个指数呢，我们台湾能不能投资呢？答案是可以的。我们台湾就有一档 ETF 就是追踪美国的标普500指数。那这档 ETF 就是00646元大标普500指数 ETF。那如果你想要长期投资、定期定额的投资，稳稳的跟着美国的经济一起成长的话，那标普500指数绝对是美股新手入门美股的第一选择哦。那我们就来看00646元大标普500指数 ETF。那首先呢，这档 ETF 它的股票代号就是0066嘛，那它的 ETF 的名称就是元大标普500指数基金。那它的上市日期是在2015年就已经上市了。那成立至今的话呢，大概也有10年左右的时间咯。那 ETF 的注册地当然就是在台湾。那这档 ETF 就是它的成分股全部都是美国的公司，但是呢，它的包装就是它的基金外壳呢，就是在我们台湾。那它可以在哪里交易呢？就是在我们台湾的证券交易所就可以交易的。所以说呢，你只要将你的手机 APP 打开来，你只要能在台股下单，你就能买到这档 ETF 咯。那这档 ETF 它的基金规模目前是来到了32亿台币左右，也就是约合10亿美元哦。那股价方面的话呢，它现在一股是64块台币，也就是你在午餐的时候呢，少喝一杯珍珠奶茶，你就可以买到这一股咯。那这档 ETF 它的股息殖利率是有才会配，但是呢，它成立至今大概10多年的时间是完全没有配息过的哦。那这档 ETF 它的年度费用率是 0.36%， 那 0.36% 在我们台湾的 ETF 当中的话呢，算是蛮少的哦。那指数教父约翰伯格常常就在强调，我们投资指数基金的时候呢，最重要的一个关键就是费用率，所以费用率越低的指数基金绝对是我们投资人首选的标的。那所得归类方面，这档00646如果它配息的时候呢，它的股息是归类在海外所得。那海外所得呢，它是并列在我们台湾的基本所得额当中。那基本所得免税额呢是高达了750万，所以说呢，这个免税额度是非常的高。也就是说呢，你的海外所得就很难被课税大部分情况之下。那00646这档 ETF 它的价差，也就是资本利得方面的话呢，就是属于我们的国内所得。那这个国内所得的话呢，我们台湾的政府是没有去课那个资本利得税的哦。好，那00646它目前的成分股方面的话呢，最大的就是 NVIDIA。那 NVIDIA 大家一定非常的熟悉嘛，就是辉达，也就是黄仁勋，就是它的执行长。那它的投资比例呢，目前是高达了 7% 左右。那再来的话呢，就是微软，然后呢是苹果公司、亚马逊等等的。那相信这些公司呢，大家都是非常的熟悉。这些公司呢，全部都是美国公司哦。不过呢，这个成分股的话，大家就是不用把它这么的在意，因为美国标普500指数呢，它就是追踪美国最大的500家企业。所以如果这些企业它的市值开始下降的话呢，它在标普500指数当中的成分占比也会跟着减少。因为市值型的 ETF 呢，它就有一个优势，它就是会进行汰弱留强。它会将那种市值比较低的自然而然的就会被踢出指数，然后市值比较高的呢就会被纳入指数当中哦。像是 Kevin 有常常跟大家分享，我有在使用的 IB 盈透证券，它就是它的公司呢，在最近这几年呢，它的市值就是持续的增长，所以呢，它在今年年中的时候呢，就也被纳入了标普500指数当中哦。好，接下来是产业分布方面，那标普500指数呢，它相对于我们台湾的0050来讲它的一个产业分布就相对来讲是比较平均的。那它最大的占比资讯科技业只有 32% 左右，接下来就是金融以及非日常生活消费品分别占了 13% 跟 10% 左右。那如果是0050的话呢，0050呢，它的半导体产业就是资讯科技业的话呢，就已经高达了 66%。所以你可以看到美国大盘的 ETF 像是00646它的一个成分股在产业分散方面的话呢是比较分散的，也就是说呢，它的风险相对来讲是比较低的哦。那为什么值得去投资标普500指数的 ETF 呢？像是00646。那第一个就是呢，这档 ETF 它是追踪我们刚刚所讲的美国的标普500指数，也就是说呢，你投资这个指数，相当于你就是直接去持有了美国的整体的经济引擎。冲冲冲冲，拉风引擎发动。那这个指数呢，也是全球最具代表性的指数之一，好像是全球最大的3档指数基金，全部都是追踪标普500指数，分别是 SPY、
VOO 跟 IVV。那接下来第4名就是 VTI。那 VTI 呢，它也是投资美国的一个整体的股市，不过呢，它的分散性相对于标普500指数就是更加的分散，因为标普500指数它是投资美国500大的企业，所以呢，它是聚焦在这个市值最大的500家。那 VTI 的话呢，它是除了大型股之外呢，它有中型股跟小型股，几乎就是把美国所有的股票都给囊括在内。它这档 ETF 呢是包含了7、8千档的一个成分股哦。那第5名的话呢就是 QQQ 嘛，那它就是追踪美国纳斯达克100指数。那这个指数呢可以说是美国的科技股大盘哦，所以你可以发现到全球的投资人都非常的喜欢去投资那种美国的指数，像是美国的大盘或是美国的科技股产业。那标普500指数它从1957年至今呢，平均年化报酬率是高达了 10%。那我们用72法则来计算的话呢，大概平均7年你的资产就可以翻1倍咯。那如果我们投资人去投资标普500指数的 ETF， 像是00646，我们进行每个月的定期定额的投资1万块钱，从2016年投资到了2025年，那我们资产变化是如何呢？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下面这个表格。如果我们是投资00646这档标普500指数的 ETF， 我们每个月投资的金额是1万块台币，投资的时间呢，从2016年的1月15号到2025年的9月30号，每个月的15号那一天，我们就是投资1万块钱进去，那累积投资金额大概就是117万台币。那最终呢，我们的资产是高达了242万台币哦，就是将近翻了1倍咯。所以如果你很担心你投资标的是买在高点的话，使用定期定额投资的方式去投资美国大盘的 ETF， 我觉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投资方式。因为如果你想要进行那种退休金的规划，你就是要很早就开始去进行投资。那很早的时候呢，我们的钱当然就不多嘛，因为我们可能刚出社会或者是刚结婚，我们手上的资金不多，那这时候呢，我们只能小额的定期定额的投资。那定期定额的投资就可以培养我们的投资习惯，那我们可以持续的去跟着这些股市的大盘一起成长，让他们为我们赚钱。那等到20-30年后呢，我们准备退休的时候呢，我相信这一笔退休金也是会非常的丰硕。那 Kevin 之前有试算过，你不管是每个月定期定额投资，或者是每3个月或是每半年定期定额投资，其实呢，长期下来你的投资绩效几乎不会有什么太大的差别。那如果你想要看这个分析的研究的话呢，那你可以看我上面这期影片，我有教大家实际的操作哦。不过呢，我这边一定要跟大家讲的就是，如果你要投资标普500指数，的确你可以去投资00646，因为它真的很方便哦，你手机 APP 打开来就可以购买到美国的大盘。但是呢，有一个你一定要知道的缺点，那就是00646呢，它还是要被扣美国的股息税哦。我们前面有讲到00646这档 ETF 呢，它的配息是完全没有配息的。那就有些投资人会说，你说00646会被扣美国30%的股息税，但是00646它完全没有配息啊，那等于是我们没有被扣税到嘛？这样子的想法是对的吗？答案是错误的。那这边我来跟大家细细的分析。首先我们一定要知道基金的税务层级。我们投资这些00646的时候呢，它的一个税务啊，它是有2层的。那第一层就是证券所在国，00646呢，它的一个成分股全部都是美国的公司，所以呢，它的证券所在国在哪里？它的证券所在国就是在美国，就是美国的公司。那接下来第2层就是基金所在国，那00646的基金所在国就是台湾。但是呢，如果我们是去投资美国的标普500指数 ETF， 好像是 VOO 这一档，那它的证券所在国在哪里？也是在美国嘛，因为它是美国的公司。那它的基金所在国在哪里？它的基金所在国就是在美国。那我们先讲一下 VOO，VOO 它的股息税 30% 是怎么样形成？首先它的成分股美国500大企业，这些公司他们配发股息的时候呢，配给这些基金公司，它是不用缴交股息税的。但是这些基金公司拿到这些股息之后呢，他要将这些股息配发给海外的投资人，好像是台湾的投资人的话呢，这中间就要被课 30% 的股息税，会被美国政府给拿走。所以呢，这个 30% 股息税是在这个地方形成的，就是在基金配给我们海外投资人的时候。那00646呢，它的证券所在国在哪里？我们刚刚讲到嘛，它也是美国500大企业的公司，所以它证券所在国是在美国。那美国的公司它配息到00646当中，这个过程当中就已经被美国政府扣 30% 的股息税了。所以呢，我们的00646他拿到这些股息的时候呢，其实他已经少了 30% 了。接下来00646拿到这些股息之后呢，他就没有将股息配给我们投资人。那请问你00646他有没有被扣 30% 的美国股息税呢？这样就非常的清楚了嘛，一定是有被扣到这 30% 的股息税咯。那这时候一定有人讲说，Kevin
Kevin，你这样讲，0066跟美国的 VOO 全部都有被课30%的股息税啊，那你怎么可以说30%的股息税是0066的缺点呢？那没错，美国的 ETF VOO、SPY 或者是 IVV 全部都有被课30%的美国的股息税，00646当然也有，但是呢，有一档 ETF。它是没有被课30%的美国股息税哦。那这档 ETF 就是爱尔兰注册的 ETF CSPX。好，那我这边简介一下 CSPX。那 CSPX 它的上市日期是在2010年，它的 ETF 的注册地是在爱尔兰。那交易所的话呢，就是英国伦敦证券交易所。所以如果你可以在英国伦敦证券交易所交易，你就可以买到这档 ETF。那它目前的基金规模是高达了1310亿美元哦，是我们台湾00646的1000倍以上哦。那它的股价目前是715块美元。好，那殖利率方面的话呢，这档 ETF 它是没有配息的，它是一档累积型的 ETF， 也就是说呢，它的股息呢会自动再投资。那这个的话呢，就是一个税务方面的优势，因为如果它配息下来的话呢，它的股息就会列入我们当年的海外所得，那我们就不能起到递延税务的功能哦。所以呢，累积型的 ETF 也是非常多高净资产人士他们喜欢投资的 ETF。那再来是年度费用率，是 0.07%， 是比我们00646还要少的哦。那所得归类方面的话呢，这档 ETF 它所有的价差或者是股息全部都是归类为海外所得。不过呢，它是在爱尔兰注册的，所以呢，它的成分股在配息的时候呢，配给这些基金，像是 CSPX 的时候呢，它是不会被课30%的股息税，只被课15%的股息税哦。因为美国跟爱尔兰之间是有税务协定的，所以呢，这就是他们的税务的优惠。那爱尔兰的基金呢，它拿到这些股息之后呢，它配给我们投资人。会不会被课税？不会被课税，因为爱尔兰的政府对海外投资人，如果你这些海外投资人没有持有爱尔兰的资产，好像是爱尔兰的房地产的话呢，那你的爱尔兰的基金配发的股息是完全不用缴股息税的哦。所以我自己在跟我的学员分享的时候，如果你要投资标普500 ETF， 那我会推荐他们去投资 CSPX， 因为 CSPX 就可以省下 15% 的股息税。那大家不要觉得 15% 的股息税好像没有省很多，你要想想看哦，美国大盘它平均每一年配发的殖利率大概是 1.5% 到 3% 之间，你 15% 的股息税如果省下来，你平均每一年的年均报酬率可以比别人多将近 0.3% 到 0.5%。而且 CSPX 它的优势还不止如此， CSPX 它的费用率只有 0.07%， 相对于00646的 0.36% 来讲，它的费用率只有00646的1/5而已哦。那我之前有一期影片跟大家分享标普500指数应该要怎么买可以省下最多的股息税以及免征美国的遗产税。那这期影片呢，我放在上面这边，大家有兴趣可以自行前去观看。那在那一期影片当中呢，我有跟大家分享，如果我们将税跟费用率算在一起的话呢，台湾的00646它的费用率加股息税呢是高达了 0.96% 的成本。那如果是美国的这档 ETF VOO 是 0.63%， 那如果是爱尔兰的 ETF CSPX 它就只剩下 0.37%。那00646跟 CSPX 它的成本是相差了将近 0.6% 哦。那这个成本到底是算多还是算少呢？我这边有跟大家计算过，如果你的年度交易成本是完全没有的，就是 A 就是标普500指数，以及如果你的年度交易成本是 0.5%， 也就是 B， 那最后一个则是 C， 就是你年度交易成本是 1%。那如果我们持续的去进行投资，那投资20年之后 0.5% 交易成本的，它的总资产只有完全没有交易成本的 90%。 那如果是 1% 的年度成本的话呢，它的总资产竟然只剩下 81% 左右，它的相差已经变得非常的大。那如果拉到40年之后呢，40年之后呢 0.5% 的年度成本的，它只剩下 81% 左右的总资产。那 1% 的年度成本的更惨，它只剩下 66%。 所以大家不要觉得说股息税一点点啊，费用率一点点对你的影响不大，影响是非常非常的大的。所以难怪爱尔兰的 ETF 是那一种国际的高净资产族群以及那种机构投资人非常喜欢去投资的标的哦。不过这边要跟大家讲，爱尔兰的 ETF CSPX 它在我们台湾是买不到的，你可能要去找台湾的副委托看他们有没有出这一档 ETF， 或者是你可以像我一样去使用 IB 盈透证券，因为 IB 盈透证券它可以去购买全球将近160个交易市场的产品，所以呢使用 IB 盈透证券就可以购买这一档 ETF， 因为这档 ETF 它是在英国伦敦证券交易所上市的，那我们就可以买得到。那 Kevin 有创立 IB 盈透证券的中文交流区，
区。那目前呢，用户已经高达了8000人。那大家都会在里面分享如何去使用这家美股券商来购买这些股票，好像是爱尔兰的股票以及美国的股票。还有呢，我们会在里面跟大家分享要如何出入金以及下单。所以如果你对这家券商有兴趣的话，你可以先加入中文交流区。那如果你想要直接开户的话呢，你也可以直接看我上面这一期 IB 影投证券的开户教学哦。好，所以总结来说，如果你刚开始投资，你想要去参与美国市场的话呢，那00646确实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但是呢，如果你的资产开始变得比较多，你开始重视那种税务以及成本方面的考量的话，那其实你可以去投资那种爱尔兰的 ETF CSPX。那投资当然没有对错，只有更适合谁哦。好，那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你可以将这期影片分享给那些美股新手，如果他们想要投资美股大盘，相信对他们会非常的有帮助。好，那我是不随着股市真心分享价值 Kevin， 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你比别人多了将近 0.3% 哦，是吧？212对 0.3%， 哎，平均每年代了，哎，3、3、1、3、3、5、15对，平均大概 0.3% 到